我们摇篮的美丽大楼，是母亲温暖的怀抱。骄傲的祖先们珍视着我们的骄傲。他们一再重复地叮咛，不要忘记，不要忘记。他们一再重复地叮咛，一路蓝绿一起闪电。这自由的土地，温暖的阳光照耀着高山和田野。我们这里有稻米、香蕉、玉兰花，请咱大汉的美要得。亲像老母温暖疼惜，历代的祖先自眼要看咱怎样刷着恁脚步，祖先一代搁一代的欢呼。水清清的太平洋，为着这可咱的美丽岛，阮顺的日光献照土地，远照远山溪水甲田园，这里水的。迎着摇篮花，欢迎我们的主持人杜承哲医师泡泡姐。我们今天有这个机会来这边，哦，真的很感谢杜医师啊。我们3月的时候去台北双和哦，然后杜医师讲，哦，恁这环工音乐会袂歹，啊，无恁原班人马搬过来啦。啊，我们很感谢杜医师。